我不瞒大家说，我们医护人员是重灾区，已经倒下一批了。有的年轻医生、护士有畏惧感，缺乏信心，里面患者也有排斥治疗、拒绝合作的，有的甚至想跑。 从现在起，你们也是我们中的一员。治病救人，拜托大家，每一位专家务必严格按照规范，每一位专家身边都有医生护士的全程陪同。在这里，我要对你们表达敬意。你们有高尚的情操和最高的职业操守，我为你们。 也为自己是你们其中的一员而倍感骄傲。大家一起把眼睛缓缓地闭上，慢慢地呼吸，感受空气从鼻子进去，然后再出来的感觉，把所有的注意。